怎么样？不知道，唔敢看医生，啊嘛唔敢去甲讲，啊就毕业。哦，我想讲，我踮酒店会趁一寡钱啊吼，几啊年啊嘛，咱就卖做食这道，咱去换别个行业看卖，咱就开一个迄种女子三温暖，查某三温暖，迄就免搁啉妈嘛，咱会知。这边哦是逐工啉甲呢，啊，这个三温暖是逐工了甲呢，哇，害怕，赶快要点这个三温暖，点给谁？哦，说有个黄玛丽喜悦集团黄玛丽，哦，听讲伊做 SPA 做得足赞，啊，毋捌伊啊。啊，无头一摆就去甲伊熟悉，第一次见到 Mary 姐就说 Mary 姐你好你好，我是季宝如吼，听讲你做三温暖做得足成功的啦啊！我甲迪英啦，迄歌仔戏迄迪英无是我捌一个吼，啊，迄阵导出迄个三温暖就甲伊斗阵，阮做得足失败，拢了啊呢吼，啊，即紧互你安尼啊，啊，看偌济钱你要讲拍安尼，互你啦。Mary 姐伊就看我，啊讲啊宝如来啦。咱先卖去，吼！我感觉啦，咱先卖讲拍店的代志。我感觉你的面吼，看起来无啥快乐。伊差不多意思是讲，啊，你的面看起来敢若足衰的款。哇，先为你做个祝福祷告，好不好？哈？祷告？啊，一听伊讲要甲我祷告，就是迄个阿免的，才有咧祷告，哟。咱以前，咱嘛知影讲，咱都去庙是咧拜拜，啊，若讲迄个祷告就是阿免的啊。我就甲伊讲，Mary 姐，我袂使。我自细汉，阮阿嬷就带我拜拜。咱咧哦，网甲就足侪什物龙山寺啦、青山王宫啦，吼，啊，搁嫁到鱼龙引导，哦，阮大家拄拜第30尊啊。公妈做伫新妇甲我甲伊带到伫名，就一定是我伫拜啊，吼。搁刷到厝内，兼有一个阿嫂会起动的。你知影我咧讲啥嘛？吼，对，我讲 Mary 姐，我袂使。啊 ，Mary 姐伊就讲宝如，我无要叫你信啥物，嘛无要叫你信啥物教。我只是感觉讲你的面无快乐，我想要甲你做一下祝福。难道接受别人的祝福，你都不愿意吗？虽然 Mary 姐好像很诚意，按过伊的形就是硬要甲我做祷告啦。啊，我今仔日是拜托伊甲我拍店的，啊，伊万一若不爱甲我拍店，心情无好，啊，我今仔日唔白来啊，对无？我就想讲，好啦，无看伊要讲啥，紧讲的，啊，紧互祷告完了，啊，紧讲拍店较重要。伊就用甲讲，来，好，保罗，来，我们一起做个祝福祷告，哈，把眼睛闭起来，我们手拉着手，然后我就听到一个我不认识的人，他就很诚恳的。很诚心诚意的，他就一直说，我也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然后我就一直哭，然后我觉得有一双手，有一双无形的手，他就一直摸进我心里面，然后我觉得我的心好热，然后我觉得那双手，他就抱住了我。然后好温暖，抱住我，然后我就一直哭，然后我睁开眼睛看，没有人抱住我啊！我睁开眼睛，我一直哭 ，Mary 姐也睁开眼睛，她说：“宝如。”上帝很爱你到教会来好不好？那个礼拜我就去教会，我去教会，我听到诗歌我也哭，我听讲道我也哭，上重要是，
牧师送我一本圣经啊。唔通摕遐济啦，摕遐济，肯定啊目睭都无看。我看到迄本圣经啊，我头壳麻麻叫，啊厚。我细汉连琼瑶小说、古龙小说，我拢毋捌看过。我看的头一本书啊，就是圣经。我问牧师讲：牧师啊，即本遮厚，我是要为佗编起啊？伊讲：你转去就为箴言跟诗篇开始翻。我讲箴言甲诗篇嘛足厚的啊。甲转去了吼，我就敢若咧抽签死的，你知无？咱就是毋捌啊。想讲着看要编到倒，看伊要讲啥，看伊会出啥，安尼就对啊。咱甲伊编去，就是诗篇30篇。因为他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他的恩典却是一生之久。一宿虽然有哭泣，早晨便必欢呼。阿门，阿门。我是安怎迄阵会想要死？恁敢知我的心情？因为我感觉记宝路活的无路用啊。我毋知我是为什么活，自细汉，阮阿嬷叫我创啥物，我就创啥物；导演叫我笑，我就笑；叫我哭，我就哭。嫁鱼龙18。鱼龙若要创啥物，我就缀伊创啥物。规工伫外口拍拍走，伊好我就好，伊歹我就歹。洋洋鱼龙死去了，3个囡仔，饲迄3个，我嘛毋知要安怎母。我毋知我记宝路活是要创啥物，甚至于我还是一个杀人的凶手，鱼龙是被我害死了。所以我讨厌季宝如，我恨季宝如，我不喜欢季宝如啊。可是我看到这个诗篇，我觉得忽然间有一道光，它照进我前面的路，我可以朝着那个光走走看。我忽然间觉得好像有一点希望，我可以朝着那个希望来走走看。尤其我上大的改变就是吼。以前若啉酒啉到5分，我完全控制袂了。我讲我已经酒精中毒啊，无法度改袂了。真奇怪。我去教会几个月哦，去教会几个月了后，有一天我嘛是共款暗时去酒店上班啊。结果我要捧迄个酒杯啊，我才远远会听到一个声甲我讲：小孩，喝酒喝开心就好，你喝那么多干什么？哎呦，我手就揪着啊！有声会顶仔我耳旁边甲我讲啊，若要捧迄个酒杯啊，声就过来啦。就知道圣经的话语，凡事都可行，但不都有益处；凡事都可行，但总不被辖制。阿门。我去互迄个酒精甲我控制掉、辖制住。以前若厝内吼。兄弟姊妹若听着讲，我要来食饭，大家拢敢若听着鬼要来，共款拢走了了，惊到呢，我会乱啊，会如啊，迄叫做保证如啦，季宝如保证如。我去教会，就知影我有咧改，慢慢咧改迄个酒票。厝内人就吼，甲阮老爸斗阵咧食饭，我就问阮老爸讲：爸爸，为什么以前你都不爱我？我爸爸说：“女儿，你好笨哦，你是我生的，我怎么会不爱你？可是以前你都用一个很怨、很恨那个眼神看我，我想要对你伸一双手，你的眼神已经把我的手推开了。女儿，你变了，
你真的改变了，爸爸爱你，爸爸真的爱你。哦，爸爸他就抱住我。40几年来，一个爸爸，一个父亲，第一次抱住一个女儿。你知道他抱住我，就跟 Mary 姐为我第一次祝福祷告是一模一样。有个人无形的手抱住我，是一模一样的温暖呐。我才知道说，哎呀，这个阿爸父啊，他用的从小我就很渴慕的父爱，我从来没有感受的父爱，他第一次就温暖我的心了。我的大汉好心，大汉好心，即马31岁啊，生落来时阵先天腹裂，什么叫做先天腹裂？巴肚挂一空啊，安尼啊，胃食破到遮，啊，伫巴肚，伫我有心的时阵吼，迄肠仔肠肚都拢伫外口，所以他泡羊水泡烂了。你看到他的时候，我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就在加护病房的保温箱，四肢被绑起来，插着针管，头也插着针管，像青蛙我参加叫人解剖，赶快你就看到迄安尼，四肢被绑起来，插着针管，那这里有一包，就是伊肠仔肠肚，比伊头壳大3、4倍，还落个外个，迄肠仔肠肚才落去。3个月过后，发现一蕊目睭白内障，先天白内障，搁开一摆刀，开完嘛是无看青蛙刀，嘛是搁无看远视。12岁死老爸，16岁，搁因为即个妈妈酒精中毒。迄阵常常，我笑就笑，我该拍就该拍，我骂就该骂。有点躁郁症发作。他最严重的时候是连认识我都不认识，连上厕所的能力都没有。我就甲伊拢总马街、小病、精神病，甲伊进出出，一大路个外个关内面。啊，这老母嘛是逐工搁啉。我家己都无法度救我，我哪法度救阮囝？这个厝迄阵是乱糟糟、乱苍苍，无效啊！到8年外前、9年前，我信主，我去教会，我就唔惊，就带去教会，我等了教会。教会兄弟姊妹，你敢知是偌尔有爱心？阮囝若迄躁郁症掠起吼，180几公分，迄躁郁症掠起来个足大个，迄哭虫啊，迄是掠袂牢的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哦，规场就是开始哭虫，人安尼拢乖乖坐，开始直直撞，佮喊甲迄个叫，迄逐个无家气，也毋是逐个佮佮讲乖乖宝贝，坐好乖乖。啊！若正经掠袂牢，就陪伊出去外口开讲，一讲2、3点钟，半暝啊，迄款的拢袂困，拢毋捌咧困的啦。半暝就敲电话，伊就去错乱去啊，迄到半暝就乱敲电话，一敲就1、2点钟，迄教会弟兄姊妹也陪他聊天。可是你知道，就在5年前啊，4年多5年前，我的儿子不但康复。找到工作，谈了恋爱，又失恋了。这不重要，重点是他也受洗成为基督徒，现在也在教会做服侍。哈利路亚，荣耀归给主，阿门。哈利路亚，下面有这神迹。红海开了，圣经讲的我没有看到。阮囝会好，对我来讲这是最大的神迹。因为迄个医生甲我讲，
郁症比忧郁症搁较歹好，而且已经犯几啊年，搁直直犯。即世人一定拢爱注定爱食药啊，就算会好会稳定，嘛是爱食药啊。不过阮囝完全停了，这不是神迹吗？我免阮囝是王永庆呢，我嘛免阮囝是郭台铭呢。一个爸母敢是爱一个囝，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大汉，这敢是一个爸母的心命？我就甲主讲啊，主啊，从今以后我做你的工，你叫我去倒，我就去倒；你叫我去倒讲，我就去倒讲。只要有教会来请我，我毋捌讲过我无爱，我嘛捌去讲过迄个教会讲3个人的啦，我嘛去捌去讲过迄落3000个人的，这拢无重要。我咧做主的工，我咧传福音。咱以前是，逐工无爱，逐工拢甲人拜托爱、求爱、抢爱、求爱、拜托爱。可是我有靠神的爱，神的爱一直喂你到饱了，你满出来了，你就自然很想给别人。然后我就开始到安宁病房、加护病房去当志工。我不是说当志工有什么了不起，而是说因为。你去了那些病房，你给那些家属，你给他们安慰，你给他们做服侍，你给他们祷告，然后你们从他的眼神里面，你会得回了爱。你给了，你又得回来；你给了，你又得回来，就知道施比受更有福。阿门。所以我们就开始一群演艺人员结合起来，成立台湾优质生命协会。我想我们可以放一段影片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咱这个协会1个月有4到5次的探访到这些安养院，关怀了有2200多位独居跟安养院老人，300多位智能障碍的小朋友。你看一下这个影片。大家好，我是婷婷，今天我来到瑞芳，所以路途比较远，所以说今天就赶快过来了。我最近有时候常问妈妈说，什么时候跟季保留宝贝干妈去当志工这样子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唱歌。唱歌给谁听？唱歌给老人家听。真的不会。刚刚看到你妈妈哦，妈妈的表情哦，我真的有感受到，你妈妈真的很满意耶，很满意。3年前的婷婷，我讲实在话啊，都不敢唱歌，是躲在角落。她现在会讲路途遥远哦，对啊，还会讲我愿意。然后这首《童年》这个歌词有3遍，我唱了30年，我还背不起来。她现在你看每一段都背得这么清楚。他已经进步好多，要感谢谁？感谢妈妈，我要感谢你。你爱不爱妈妈？也爱呀。妈妈带你很辛苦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可是你的进步，妈妈都有感受得到，妈妈真的很感动。这30年来，与其说我照顾婷婷，倒不如说是我们彼此照顾、彼此成长。其实生命本来就在彼此生命影响生命。从婷婷的妈妈的身上，虽然她的日子过得这么苦了，可是她还是愿意来付出爱心来做志工，而且还带着女儿一起出来做志工。现在看到婷婷的成长，我们知道，真的从婷婷的身上。